没有自信的毛毛虫。森林里有只毛毛虫小凯，它最喜欢吃树叶当早餐和午餐。好吃，好吃。它有一个非常要好的蜘蛛朋友，妮妮。妮妮总是可以织出最漂亮的蜘蛛网。这天，妮妮拉着蜘蛛丝在空中弹跳。小凯说：“妮妮，你好勇敢哦！”这很简单啊，你要不要试试看？妮妮回答。小凯拒绝妮妮的邀请。对不起，我不玩了，我怕高。好吧，妮妮说。接着她拉着蜘蛛丝，像溜溜球一样弹上弹下。好好玩哦！这时，有一只叫做琪琪的小虫从石头下爬出来，它嘲笑小凯：“难怪妮妮要丢下你，你是一个胆小鬼。我猜你不敢飞。”我才不是，我只是还没准备好。那就证明给我看。琪琪说。于是小凯往前跑，用力从树上一跳，试着想飞起来。但是他摔在地上，接着琪琪就嘲笑他：“你是笨蛋毛毛虫小凯。”你只是一只啃树叶的普通毛毛虫，不可能会飞。琪琪笑着说。小凯听了很伤心，边爬边哭。琪琪说的对，毛毛虫不可能会飞。我只是一只啃树叶的普通毛毛虫。妮妮不会想跟我做朋友的。于是，小凯离开森林，消失了1个月。妮妮到处都找不到他，担心地说：“希望小凯平安无事。”琪琪很内疚，支支吾吾地说：“上次我看到他往那个方向走了。”妮妮顺着琪琪指的方向开始找小凯。小凯，小凯，你在哪里？也不在这里啊！小凯，你到底去哪里了？妮妮在每一株树丛、每一片树叶下找小凯。不久，妮妮看到一个奇怪的东西挂在树枝上。前面好像有什么东西，过去看看吧。那是一个蛹。妮妮走近一看，心想：这是什么？其实那就是小凯，那是他的蝶蛹。妮妮看着蝶蛹慢慢裂开，非常惊讶。里面好像有什么东西。接着，小凯的头探了出来，背上还有一对翅膀。小凯，是你吗？妮妮担心地说，
看着它拍动翅膀，在风中飞舞。没错，我是小凯，我变成有美丽翅膀的蝴蝶了。现在我真的会飞了。小凯开心地飞来飞去。哇，小凯，你的翅膀好漂亮哦！小虫琪琪则站在地上，张大嘴巴地望着小凯。妮妮看着小凯来回飞舞，笑着说：“太好了，你现在是一只漂亮的蝴蝶了。”谢谢你。接着，小凯降落在妮妮的面前，说：“快爬到我的背上，我带你飞上天空。”真的吗？太棒了！哇，好舒服哦！原来在空中飞是这种感觉啊！下次我可以再带你一起飞哦。谢谢你，小凯。从此以后，小凯和妮妮再也不分开，一起经历许多次美妙的飞行之旅。